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老师，我咳嗽。哦，可是我看到那个天安门广场上面好多那个士兵了，士兵了，他们已经知道了成吉思汗跑到那个北极上空就在天安门上空估算下来应该超过了10个小时哇，原来他们盛气凌人的突然一下子他们感觉都矮小了，感觉他的志气矮小了，如果仔细量一下身高也别短了就是短了现在他们每个人心里有点慌慌他们心里想的能撑到多久还能撑多久还能撑多久还能撑多久你说句话，可能撑不了多久了，可能撑不了多久了实际上嘴巴里刚才咳的时候就是就是要说的话可能撑不了多少了撑不了多久了实际上咳嗽的时候就像做梦一样梦里边看到的东西没办法很清晰的表达出来，然后那个临界信息嘴巴里有声音出来但一定要排的时候才清晰的表露出来，咳嗽的时候表示有话要说，但是到底讲了什么话呢？要临排的时候看，差不多是这样。基本上现在就是，咳嗽就是有话要说原来告诉了一个，那边，待在上面，待在这个上面支撑不了多久了。另外一个，我们一直讲到那核物质外星人要解决的核物质产生的影响就是美国、日本、中国这主要3个这个那个3R Atlas重点要解决的这些问题不只是一个把核威的汽车还要把1945年核爆炸以后对整个地球产生的影响，对整个宇宙产生的影响，包括这个太阳产生的影响都会要交代到地球人，然后开始让人家认识到这个信息以后再告诉他们地球坏了太阳坏了，只能搬家了。搬家也不是搬所有的人只能搬其中的一部分，觉得值得保留下来的才把它搬走，不值得的就留在原地然后外星人也不来为这个地球服务了最后自生自灭了，再然后就把这个没用的球就把它回收掉了是这么一个状况好，那就这样了好，再见